空调开一晚到底需要多少钱？我们先找到空调上面的能效标签，如果只有输入功率，那就是定频空调。如果输入功率是1445瓦，空调一晚上开10小时，也就是10乘以1445再除以1000，那么一晚上差不多是14.45度电。按1度电8毛钱算的话，那么一晚是11.56块钱，一个月就是346块8毛钱。如果能效贴纸上面写的是制冷季节耗电量，说明是变频空调，按照国标，一年制冷季节的时长是1136个小时。如果显示耗电量是354，也就是354除以1136，平均每个小时0.3度电。同样按每晚开10个小时算，一晚上是2块4毛钱，一个月是72元。这计算公式你学会了吗？